大家好，这里是澳洲来信。今天我想聊一个很大的词，民族。很多人以为民族是天经地义的，好像人一出生就自动被塞进一个抽屉。你是中国人，你是台湾人，你是美国人，你是澳洲人，名字一报出来，立场好像也就跟着定了。可问题是，这些标签真的有那么重要吗？一个人到底该先问自己属于哪一群人，还是先问自己相信什么，愿意成为什么样的人？我越来越觉得，前者太容易把人带进坑里，后者才是一个人真正的底盘。先说一个很简单的场景，前几天我在超市门口遇到一位老人，他不是本地人，英语也一般，手里拿着一张公交卡。他说自己等车等了很久，手机没电了，身上也没多少钱。他问我能不能帮他打个电话，我当时就帮他打了。电话那头的公交公司确认以后，说临时改派一辆车来接他。老人听完很紧张，反复问要不要额外收费。对方说不用，按普通票价算，甚至还更便宜。说实话，这种事在澳洲并不算什么新闻，但对我这种在海外生活的人来说，还是会有一点触动。因为你会很直接地感受到一件事，一个社会到底是怎么对待弱者的。它不是靠口号，不是靠谁喊得更响，而是靠制度，靠习惯，靠一个最朴素的判断。一个人遇到困难时，别人会不会愿意伸手，这就是我今天想说的第一层意思。很多争论表面上是在吵身份，实际上真正该吵的根本不是身份，而是一个人有没有基本的同理心，有没有最起码的边界感，有没有把别人当人的意识。如果这些都没有，你就算天天把同胞、族群、血脉、祖国挂在嘴边，也只是把一个空壳喊得很响。最近网上有一场争论，吵得很厉害，起因看起来很小，就是有人在评论区里顺手对一个来自大陆的年长女性表达了善意。那位女士也很自然地回应了一句台湾同胞。本来按照正常人的逻辑，这应该是一个很普通的礼貌回应，哪怕你不喜欢这个称呼，你也完全可以说不好意思，我更希望你别这么叫我，到这里就结束了。但后来事情开始跑偏，有人把台湾同胞这4个字当成了攻击对象，有人把自己对大陆、对中共、对历史的不满直接倾倒到一个素未谋面的普通人身上。更糟的是，围观的人里还有不少人跟着起哄，把原本可以平静收尾的对话硬生生升级成了对立表演。这就让我很不舒服，因为如果你真的在乎人的尊严，你应该分得清政治立场是一回事儿，普通人有没有资格被羞辱是另一回事。一个50多岁漂洋过海刚刚离开旧环境的人，他可能对中共不满，甚至是深恶痛绝，他想要自由，这本身没有任何问题，但这不意味着他就可以因为出生地被你拿来出气。出生地不是一个人自己选的，时代也不是一个人自己选的，你不能因为别人被投放到了一个你不喜欢的制度里，就顺手把它当成制度本身。这很像什么呢？很像你去骂一个人时，不骂他做过的事，只骂他爹妈、祖籍、口音、出身。这种攻击最省力，也最下作，因为它不需要任何事实，只需要优越感。可优越感最不值钱。我一直认为，真正成熟的社会，不是看你嘴上多会骂，而是看你能不能把人和体制分开。一个人反对中共，不等于他要替中共背锅。一个台湾人批评大陆，也不代表他有资格把大陆普通人一起踩下去。同样，一个大陆人认同台湾人的善意，也不等于他在政治上交了投名状。这些边界本来就应该清楚。遗憾的是，很多人恰恰就是在这里失控的。他们一边痛恨别人把自己当标签，一边又喜欢把别人也压扁成标签。他们一边反感集体主义，一边又非常热衷于把个体塞进某种集体仇恨里。他们说自己要自由，可一旦遇到不同的人，就马上变成审判官。这不是自由，这只是另一种自以为是。我特别不喜欢的一种说法是同胞这个词本身就是原罪，这种说法我觉得站不住。第一，它不符合常识，汉语里很多词本来就是日常礼貌用语，朋友、兄弟、老师、同学、老乡、同胞，很多时候都只是表达亲近，并不等于要你签合同，你听不顺耳可以澄清。
可以拒绝，但不该直接把对方的善意理解成冒犯。第二，它不符合历史。台湾社会从来不是不用这个词，很多台湾政治人物、公共人物在不同场合也用过同胞，有时是讲台湾内部的人，有时是讲两岸之间的人。这个词在中文世界里本来就不是某一家独占的。你说它是某个政权的专属工具，这说法太粗糙了。第三，它不符合现实。如果一个词在不同语境里都能被不同的人拿来使用，那它就不能被简单宣布为只有某一边能说。真正有问题的不是词本身，而是拿词去压人、去羞辱、去制造等级的人。所以这件事最让我难受的不是大家吵，吵很正常，分歧也正常。我难受的是很多人把一个礼貌性的表达硬生生解读成身份战争，然后再用身份战争去掩盖自己不愿意面对的道德问题。其实问题很简单，你可以不接受别人的称呼，你可以明确说我不喜欢这个词，你甚至可以说请不要把我跟某种政治身份绑定，这些都没问题。但你不能上来就说你不是我的同类，更不能进一步加码，把对方直接推到低人一等的位置。一旦你开始这样做，你自己就已经输了，因为你已经承认你的判断标准不是行为，不是价值观，不是礼貌，不是原则，而只是出生地。这和你表面上骂的那些极端民族主义者本质上是同一种逻辑，只不过一个是高声喊口号，一个是换了个方向喊口号。说到底，民族这个东西为什么总是这么容易变成武器？因为它太方便了。它可以把陌生人瞬间变成熟人，也可以把熟人瞬间变成敌人。它能让你把没见过的人自动想象成自己人，也能让你把明明没有冲突的人瞬间视为威胁。更厉害的是，它还特别适合被权力使用。历史叙事一旦跟民族绑在一起，很多事情就会变味。过去的辉煌可以被包装成共同荣耀，过去的屈辱可以被包装成共同伤口。而只要有了共同伤口，就很容易再往前推一步。是谁让我们受伤的？是谁在外面欺负我们？谁是朋友？谁是敌人？这样一来，很多本来属于制度的问题就会悄悄转移成民族情绪。比如教育，如果一代人从小就被灌输自己所属的共同体曾经如何伟大，后来又如何被侮辱，那他们长大以后很容易形成一种稳定的心理结构，自豪、愤怒、委屈、怨恨混在一起。这种心理结构有个好处，它很容易动员。你不需要每次都讲复杂的现实，你只需要提醒他们，我们曾经很强，我们被欺负过，我们不能再忍了。很多人就会自动站队，接着权力就有了新的位置。他可以告诉你，只有我们这套安排才能防止屈辱重演。他可以告诉你，只有跟着他走，历史才不会倒退。他甚至可以把自己包装成一种超越普通政治的存在，仿佛他不是在管理社会，而是在替民族赎回命运。这就是最危险的地方。当权力开始借民族叙事给自己加神性，它就不再只是一个政府，它会慢慢变成一个不能质疑的中心。你批评它，不再只是批评政策，而是在伤害共同体。你提出不同意见，不再只是不同意见，而是在背叛身份。这时候，真正被压缩的往往不是政治空间，而是人的空间。人一旦被压缩成身份符号，很多最基本的判断就会失灵。你不再问这个人做了什么，你只问这个人是哪一边的。你不再问这个观点对不对，你只问这个观点是不是自己人说的。久而久之，世界就被切成了越来越粗糙的两半，中间那部分最复杂、最真实、最像人的东西反而消失了。我在澳洲生活，最强烈的体会之一就是这里的人并不总是和你同一个族群，但很多基本规则是共通的。公交公司会为一个老人改派车辆，陌生人会停下来帮你打电话，你不需要先查族谱才决定能不能伸手。这种社会秩序的底层逻辑不是我们是谁，而是我们怎么对待人。我觉得这才是关键。再往深一点说，民族这个东西之所以总能把人带跑，还因为它特别擅长把复杂问题讲成简单故事。一个国家为什么强，为什么弱，
一个社会为什么繁荣，为什么保守？一个普通人为什么会焦虑？为什么会愤怒？这些问题原本都很复杂，里面有制度，有教育，有资源分配，有历史路径，也有国际环境，有技术变迁，有代际差异。可一旦把它们压缩成民族叙事，很多复杂东西就会被洗掉。你最后只剩下一句：我们以前很辉煌，我们后来被欺负了。所以我们今天必须团结，必须警惕，必须听话。这句话非常省事。省事儿到什么程度呢？省事儿到它几乎不需要再解释现实，它可以把过去的历史包装成一条直线，把原本有很多分支、很多矛盾、很多偶然的历史，硬生生剪成一个完整故事。这个故事里，前半段是伟大，中间段是受辱，后半段是复兴，听起来很顺，顺到很多人会误以为这就是事实本身。可历史从来不是这种顺滑的东西，历史更像一团乱线。你要是认真看，会发现同一件事，在不同地区、不同阶层、不同时间点，感受完全不一样。有人在受苦，有人在获利，有人在反抗，有人在妥协，有人在等机会，有人在制造机会。这就是为什么真正靠谱的历史叙述应该尽量保留复杂性，而不是急着把人训练成只会记仇、只会站队、只会复读口号的机器。我以前在大陆接受教育的时候，也很能感受到这种结构。很多内容并不一定直接撒谎，它更多是选择性呈现，把有利于结论的部分放大，把不利于结论的部分缩小，把矛盾减掉，把灰度抹平，最后交给你一个看起来非常完整、非常顺手的答案。这种教育方法的厉害之处，不在于它有多高明的理论，而在于它非常符合人脑的偷懒本性。大多数人本来就不想每天做艰难判断。如果有人替你把世界整理好了，还顺便告诉你谁是好人，谁是坏人，很多人会本能的接受。问题就出在这里。当一个人长期依赖这种整理，他就会慢慢失去自己判断现实的肌肉。他不再习惯问证据，不再习惯问细节，不再习惯问事情背后的利益结构。他只会问：这是不是我们的人说的？这是不是对我们有利？这是不是会伤到我们的感情？久而久之，判断就变成了情绪，情绪再变成忠诚，忠诚最后变成盲从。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一听到外部批评就炸，不是因为那句话本身有多致命，而是因为他们的脑子已经被训练成条件反射，只要外面有点风吹草动，就自动联想到羞辱、围剿、背叛、敌意。这种状态和正常讨论差得太远了。而且我还想说一点，很多人其实搞混了认同和归属。一个人承认自己出生在某个地方，这只是事实；一个人尊重自己成长的文化，这也是事实。但从事实跳到情感，再从情感跳到排他性，最后跳到只有自己这边才有资格说话，这中间其实跨了好几步。很多极端民族主义就是在这几步里偷偷完成的。先让你觉得自己有归属，再让你觉得别人的归属是威胁，最后让你觉得伤害别人是保护自己。说白了，就是把不安全感包装成正义感。你看，这套东西在现实里特别常见，不只是中文世界，世界上很多地方都一样。人类只要进入群体竞争，就很容易把自己的局部利益解释成宇宙真理。澳洲也不是完全免疫，这里同样会有身份政治，会有族群情绪，也会有人因为自己是某个背景，就对别的背景先入为主。但至少在成熟制度里，你还能要求他回到规则上来，回到事实和程序上来。你可以不同意我，但你不能因为你的出身就自动拥有更高的道德等级。这条线一旦守不住，社会就会越来越粗暴。所以我特别反感有人把民族说成万能答案。它不是万能答案，它只是一个很强的组织工具。它可以用来团结，也可以用来操控，可以用来分辨边界，也可以用来制造敌人。最糟糕的情况不是大家都认同不同民族有不同身份，最糟糕的是一些人开始相信，只要自己站在某个民族身份这一边，自己就天然占理，天然高尚，天然可以踩人。一旦到了这一步，再好听的口号都救不了。
因为那已经不是民族意识，而是民族优越感。民族意识如果只是告诉你，你来自哪里，你继承了什么，你要承担什么责任，那它还算是边界内的东西。可民族优越感会直接告诉你，你天生比别人更正当、更纯粹、更有资格发言。这种东西一旦长出来，就会像杂草一样，很快把人心里的理性盖住。我在澳洲见过不少移民家庭，有的人来自大陆，有的人来自台湾，有的人来自香港，也有来自东南亚、印度、中东、欧洲的。有些人很快融入，有些人融入得慢，但真正让我觉得舒服的，不是他们来自哪里，而是他们愿不愿意守规则，愿不愿意尊重别人，愿不愿意承认自己只是普通人，这才是一个人真正的价值坐标。所以当我们讨论同胞或者民族的时候，我不想把它讲成一个很空的哲学题，我更愿意把它讲成一个很具体的生活题。如果一个词能让你在陌生人身上看到同情，那这个词就有它的正面意义。如果一个词能让你在陌生人身上看到仇恨，那这个词就必须被重新审视。问题不在词，问题在你怎么用词。同一个词，在一个正常人嘴里是礼貌，在一个坏人嘴里就是棍子。同一个民族叙事，在一个负责任的人手里，可能是自省和记忆，在一个操控欲很强的人手里，就是驯化工具。所以不要把自己骗了，真正要防的不是词汇本身，而是那些喜欢借词汇给人排座次的人。如果你看清这一点，你就会发现很多争论其实没那么神秘，争的不是一个词，争的是谁有资格定义别人，谁有资格代表别人，谁又可以替别人决定道德高低。而我始终认为，这种资格不该来自出生，它只该来自行为。一个人做了什么，说了什么，尊重了什么，践踏了什么，这些才是应该被放在桌面上讨论的，不是他从哪里来，不是他和谁同一组，不是他愿不愿意被某个词收编，否则的话，社会越吵越大，最后只剩下一群人互相指认身份，互相分配仇恨，那就真的什么都不用谈了。再好的共同体，最后也会被自己搞坏。我不想看到这样的局面，我想看到的是，一个人就算来自不同地方，也能被当成一个独立的人看待，可以不同意，可以辩论，可以拒绝，但不要因为出身就先把人压扁。这件事听起来简单，其实是现代文明最难守住的地方之一，因为它要求你在情绪最容易上头的时候，还记得人的基本价值。它要求你在群体最容易互相撕扯的时候，还记得自己首先是一个人。这一点真的不容易。所以我最后想把话说得更直白一点，一个文明真正成熟，不是他会不会喊口号，也不是他会不会把自己包装得很宏大。真正成熟的是，当一个陌生人站在你面前，你首先看到的是一个人，而不是一个标签。你可以有国籍，可以有族群，可以有历史记忆，这些都没有问题。问题是，你不能让这些东西抢走你对人的判断。一旦标签开始替你做判断，你就会越来越懒，越来越粗，越来越容易被人牵着走。今天你觉得自己是在保护共同体，明天你可能就在替别人的仇恨站岗。今天你觉得自己是在捍卫尊严，明天你可能就在复制你最讨厌的那套逻辑。这就是我最不愿意看到的地方。因为在澳洲生活久了，你会越来越明白，一个社会最贵重的东西，其实不是它有多强的集体情绪，而是它能不能让不同的人和平相处，能不能让你在不需要先分类别人的前提下，就自然的伸出手，或者自然的说不。后者比前者难得多，但也更像人该有的样子。所以不管是大陆人、台湾人、香港人，还是澳洲人、美国人、日本人，最终都绕不开一件事，你先是一个人，然后才是某个身份。这条顺序不能反，一反很多东西就会坏。也正因为这样，我更愿意把这篇稿子说成一句最朴素的话，别急着替别人贴标签，也别急着把自己塞进标签里，先看人，再看事，先看行为，再看出身。这个顺序一旦守住，很多争论其实都会少很多。当然，民族、国家
文化，这些词都不会消失，人类也不可能活成一团没有边界的雾。问题不在于你有没有身份，而在于你有没有把身份当成唯一标准。如果你有身份，但还能承认别人的尊严，那身份就是边界，不是枷锁。如果你有身份，就开始替自己找特权，开始把别人的出生当成攻击理由，那身份就已经变成鞭子了。所以回到最开始那句话，一个人真正该先问的，不是我是哪一类人，而是我是不是一个讲道理、懂尊重、知道边界的人。如果不是，你今天可以拿民族压人，明天就可以拿立场压人，后天就可以拿道德压人。最后你会发现，你口口声声保护的不是共同体，而是自己的优越感。而这种优越感最容易把人带进黑洞。我不认为身份本身有什么邪恶，我只是认为身份一旦凌驾于人的基本价值观之上，它就会开始失真。它会把同理心挤掉，把分寸感挤掉，把对个体的尊重也挤掉。到最后，大家看起来都在维护某个共同体，实际上却是在互相羞辱、互相猜忌、互相加码。那样的共同体，名义上再大，也没有什么值得骄傲的。我还是那句话，我们当然可以有不同的国家、不同的民族、不同的历史记忆，但这些都不该成为判断一个人值不值得被尊重的唯一标准。先做个人，再谈别的，这是底线。这里是澳洲来信，谢谢观看，欢迎点赞、订阅、评论，咱们